Hello，大家好。夏天保存豆角直接放冰箱就错了，难怪您保存的豆角放不了多久，碰角就会腐烂。今天呢，教您农村保存豆角的正确方法，保存1年和新鲜的一样。下面跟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些豆角，不管是长豆角还是短豆角，都必须是新鲜的。这个季节呢，豆角超级的便宜，我们这里呢3毛钱1斤，几乎是天天吃豆角，吃的我都烦了。咱们呢，把新鲜的豆角呢，先给它买回家，看看有没有坏掉的，检查一下。如果有坏掉的豆角呢，把它挑拣出来扔掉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豆角呢，它的蒂都给它去掉，这样呢更有利我们保存豆角。再加上豆角这个蒂也不能吃，我们就是保存下来也没有用。用手呢，把它们全部一个一个的给它掐掉。豆角全部处理好以后，咱们把豆角呢简单给它清洗一下。豆角清洗好以后，我们把豆角给它捞出来，放到盆子中，放到一旁暂时的备用。蒸锅里面我们加入清水，开火把水先给它烧开。水烧开以后，我们加入1勺食盐。然后把我们清洗干净的豆角放入到锅中，把豆角在锅中给它煮至5分钟。加入食盐，咱们的豆角呢能更加的翠绿，同时营养也不会流失。一定要水开再把豆角下进去，这样咱们的豆角呢煮的时间短，不会嫩。如果凉水下锅煮豆角，时间久了，这个豆角呢就会煮的特别的嫩。豆角煮好以后，我们把豆角捞出来，给它过一下凉。这时咱们的豆角已经过完凉了，把豆角给它捞出来，里面的水分也全部给它挤干。这时再把我们的豆角放入到保鲜袋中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口给它封死，里面的空气全部排出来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保存1年，咱们豆角非常的翠绿，和新鲜的一样。这是第一种保存豆角的方法。第二种保存豆角的方法和刚开始第一步操作一样，我们把过完凉水的豆角呢，给它挂在晾衣架上，然后把豆角呢，我们给它挂起来，把豆角呢水分全部给它晒干，豆角晒干瘪。晒完以后，咱们豆角呢就变成了干豆角，把它放到保鲜袋中，1年4季都可以吃。想吃的时候用水泡一下就可以了，也非常的方便。这2种保存豆角的方法也超级的简单。您喜欢第一种就用第一种，喜欢第二种就用第二种，想怎么保存就怎么保存。2种方法非常的实用又简单。今天保存豆角的方法就分享给大家了。